我是中国轻工商会发展编分会王伟龙，各位同仁，中国法博会8月26日至28日，3天在广州广州保利世贸博览馆2019中国国际沙龙节，我们参加第11届中国法博会8月26至28日在广州保利展馆盛大举行。 届时欢迎中外发展同仁莅临展会，欢迎大家参加，不见不散，咱们广州见。 我是 ICD 中国区会长徐晓东，我是 AHMA 叶维明，我是 ICD 中国名誉会长陆家放，我是 ICD 中国继母基金会会长陈立国，我是温州美发美容行业协会会长彭希国，我是李瑞明，我是 AHMA 台湾会长戴美。 我是 Baby Chen， 我是香港 HMA 总会会长 Kenny Wong， 我是中国青云社的约翰乔，我是百灿曼王军，我是北京共享学院王恩新，我是 SCD 中国成员吴慧敏，我是格格梳妆沙龙的高洪波，我是高木，我是鬼鬼照面创始人鬼鬼，我是王小娟，我是上海 DX 美发学院吴成明，我是王刚造型的王刚，我是中国青云社的李秋林，我是青云社徐承东，我是郭王。